真正的强大，不是控制世界，而是掌控自己。智慧的人不被情绪裹挟，而是驾驭情绪，洞悉本质。世人向外求索，他却在心中自成宇宙。灵魂的相遇超越了时间，眼神交汇的瞬间，便是千年的回响。他不多言，却仿佛知晓一切。最深的爱，从不声张，却在细节里铺满温柔。他如谪仙，来去无迹，唯有风之起意，月识其心。渡尽红尘，仍知初心，智慧与温柔同在。世人修道，他修心，天地万物皆为道。命运从不眷顾弱者，唯有真正的强者才能书写自己的传奇。知命者不惧，逆命者无畏。他不问前路，却在每一步中走向自己的答案。